哎，我们讲什么？M 盘想要上来，我可以上吗？来呀、可以啊，来来来来，来来讲一点比较不一样的，一直讲主心哦，没意思啊。来，哎呀，你要换你的盘子？啊，大公开吗？啊？给你画，给你画啊！你画了就会知道，更了解紫微斗数，因为你会对那些星耀更了解。我帮你画格子嘛。哦，好。好，然后你写星耀在里面。男士，好。那我要用什么颜色写？都可以，黑色好了，好吧？好，来。回回回回回。你属什么呢？我属虎。你属虎？嘿，老虎，大猫咪。然后呢？老虎不是吃鸡吗？我有吃你吗？因为你不好吃。不好吃。我要把那个吃化学掉。可能我是火鸡哦。你是丙年生啊？文昌写出来吗？要要要。天同在子，好好。嗯，你没有煞星哦。煞星的，等一下。我煞星。越详细看得越清楚。对，秘密都知道了。好。那个六煞星、六吉星都写上去了。夫夫官奴。最坏朋友哦，有感觉吗？我之外，各种朋友都有交过。嗯，有流氓哎吼。哎，好像还蛮多的。流氓？对啊，因为秦阳零星嘛。
不过你不会主动去找朋友，嗯，因为你是有擎羊在奴仆宫，嗯，有自己不会主动找朋友的意思。左辅哎，左辅在哪？真的感觉从来没有主动找我。左辅在朋友宫啊，朋友。嗯，有帮你的也有。对啊，有左辅又有擎羊。嗯。你家业有拜是不是？有，我爸一直都是做那个青葱。青葱什么？长啊，蔬菜那种。那家里有以前有发生过什么事？发生过什么事？对。嗯。吵吵闹闹。哦，很吵、啊。很吵。我爸脾气超差。很吵。我是看田仔啊。你家里吃合了，陀螺火星在天宅，比较吵闹，非常两煞相多磨难，它是惩罚，没有合过，到现在没有合过。对对对，惩罚陀螺火星家是多磨，只要在我家，我脾气对对对对，只要在我家，我脾气就整个很暴，非常非常暴、啊对对对。可是我在外面就不会有那种感觉，对啊，因为没有人敢跟你吵。你小时候家里的那个。风水可能不好，陀螺火星。跟他吵，不要打到。四煞，我地空地劫有，地空地劫在这里，地空地劫在这边，地空地劫要抓地空地劫，劫空有没有？劫空，没有劫空。文昌文曲有，文昌在这里，然后对文曲也在这边。文昌文曲好礼遇。那如果假如说他结婚的话，他田宅宫不会影响吗？影响什么？就是吵吵闹闹这样。他原生家庭是这样。哦，原生原生家庭，他跟另一半的关系，看他跟另一半，看这两宫，看夫妻宫跟命宫。哦。他们两个的关系。好，好了哈。劫空在田宅。哦，好，劫空。嗯，好。所以你家业有败吗？就是家业有损。嗯，家业有损，你说我爸的家业吗？对。算有。你有记忆的时候，你们家业有没有损？就因为我爸健康后来越来越差，所以就生意就越来越差。有卖掉房子什么的？哦，没有卖掉。没有哈，还好没有，给顶住了。没有。这个劫空可能把这个两个月空了。嗯。这有帮助。嗯，还好没有。哎呀，所以我爸健康关系，所以就事业没有做。就没有做好了。哦，爸爸健康，你爸很霸道的。哦，超级。天机拳。即便是天机化权还是一样的，爸爸没损过吧？地空地劫，哎、欸，有没有他赔过钱吧？哦，有，他有跟朋友在借钱，对，可是他也不会给我们知道啊。对，所以搞不好你家业有损，你们不知道。哦、家业在你小时候的时候，你第一大运是，哎、欸，你是那个丙年生嘛？丙年。你是土五局五到十四，所以这个是十五到二四，二五到三四，三五到四四嘛，哈，对不对？四五到五四，五五到六四，没写错吧？哈，好，开始飞，来问什么？哎，不太对。哎，你是逆行的，你是逆行的，因为你是阳女，阳。羊年生的女生，你是逆行才对。好，十五到二四，二五到三四，三五到四四，四五到五四，五五到六四，六五到七四。好，来问什么事？妈妈什么时候会生？财运哦，好，问财啊，
你现在是这个大运吗？还是即将到这个大运？虚岁的话三五，你看那个狂起来的啦。虚岁三五嘛，所以你在这个大运这第一年，天龙路有懒吗？也会懒吗？想懒，但是工作上又认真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天同路天机权回家懒，然后工作是尽责的。对，但是回家是懒的。啊，我都工作到想睡觉才回家。好，所以这一运有创业之现象啊。问财运哦。财运一二三四，看这个嘛，这大财。哎，我不是讲过吗？好，甲连破五，哎，五曲在这里，然后阳禄全科忌。你看钱有没有四化到大命、本命、大命、本财，这空宫化自然也行，有没有 ？No， 没有。没有，没有进来，就是钱没有跑进来。钱要跑掉会跑出去，因为我要买房子啦。然后你要买房子啊？我已经在谈了。在谈了，要买房子哈。啊，只是还没有存而已。好。你要买房子？哦，对。不过你先问钱，钱在这个大运，它并没有直接性的进到这一宫哦，或者是财帛宫。或者这两宫都算，因为这边空宫画到进来也算，命宫你画不进来，所以他钱没有直接进来，这个叫投资，但你不用担心哦，还有其他机会。那我可以投资吗？没有不行。我的房子就是想要投资。等一下，你要房子投资跟现金投资不一样，因为你刚刚有一条这个字冲，甲连破五阳，寄到这里，冲回，可不可以投资？现金的投资，股票投资可不可以？不行，财不稳，投资不稳，可业务不能只看财，业务还要看官。还要看奴仆、朋友介绍、订单，这个是现金利润。甲连破五阳，忌到对宫嘛，自冲嘛，这是大财嘛。这大命一二三四，这大运财帛嘛，大运财帛自不通，不可以玩股票。啊，完了！今天朋友才介绍我一只，卖了，正要进去而已。啊，正要进去哦。他叫我等那个点。你讲出来就好，我要对着做。不行啊，因为很多在这个运，你不能投机。如果你说我真的研究过，他那个什么分析都可以，基本分析都可以，那 OK。可是你玩投机的。会败，会败。是代表我这个大日你也不能赌博了。那当然啦、啊，怎么能赌博？对，当然啦、啊，你都输钱，你赌博啊？输钱。你看，你这个大运已经是这样子了，那我们看哦，你今年流年哈、哦，流年在这边嘛，那流年财帛这边嘛，丙同基仓连，冲命。你留财，丙同金上连聪明，而且遇到忌，反攻忌会大输。连
啊，你有亏很多吗？2000块啊，两千块，行哦。连真是会赌输的哦，连真会赌输哦。那就全部我最输吗？才聪你，你最输了哈、哦。一、二、三月、四月、五月、六月、七月、八月、九月、十月、十一月、十二月，现在十一月，你坐在十二月的时候会亏最大，因为流月的才聪明。过年的时候。十二月了，还没过年。下个月。哎，哎，不过我看你这个月的财运哦，流月财，流月财，你现在十一月坐在这边，乙、鸡、梁、天梁、子、科、阴。吉太阴，你的钱跑到田宅，流月田宅，你的钱以及粮食以鸡化禄，然后。化权到奴仆，以鸡粮子，然后子为阴，然后寄到这里。解释是说，哈，你的钱没有到命宫进不来，财帛有进来，稳定之财进账，但抓忌抓权，你的钱跑到朋友那边去。对 ，yes， 跑朋友那边去。好，那寄到哪里？寄到这里。这里是什么？你爸在吗？爸在。对，那这是谁？奴仆的财帛，奴之财，以前跑到朋友的口袋里面去，还是朋友那边去。所以你只能。抓这个稳定做就好，你不要玩那个事情。那个你的这个月的赌运是不好的，唔通啊？不好的，不好的，不好的。如果你今天说，哎呦，哦，我这直接进到命宫，哦，这个直接入或全进来或借进来，哇，那你就赢了嘛？就赢了，就赢了，就可以了。人家算哪一个月可以这样看？流月管流日。流年管流月，你流年本来就聪明的，才聪明的，你唔通啊？丙同鸡仓连冲，所以有科来挡不会凶，可是还有忌冲过来，冲过来，这个很痛。好，财运是这样子，买房买房买房，买房可以存在自己身上。对，你应该要投到。流月的田宅啊，你多存一点啊，你就可以了。两千还好啦，哈，两千还好。对你要买房哦，要看看今年。你说我今年没有买房运，可是我已经出了。出什么？出价。出价了，再谈呢、哦？还没有成交。还没成交。会不会快过年才成交？你那是自住的吗？投资。哦，投资可以，投资在这里。这个是流年的田之官，一二三，流田在这里，流田的一二三四在这边，流田的官禄，这叫投资位。丙同鸡张连进去。你就锁在这边了，不要让它弹回来哈、哦，不要弹到命宫了。进来，前丙同金让人进来这一宫，投资的。怎么不让它弹回来？赶快投进去啊！不要投机就好了。
你不要去投机买股票，你就去投资房地产，在这个工位锁到这个工位就好了。嗨，十二月坦诚潜进去，好不好？不要让它弹回来，因为有科在，科在应该可以减缓一下。那自住的话，什么时候可以买？你不是要买一间，你钱那么多，还要再买第二间了？你到底多少钱要投啊？那你到底？你可以投我这里。这是留田哦，这是你的明年留命，你有入到流年的田宅，代表你还是会看别的房。这自住的留田是自住，刚刚这个田之官它是投资位，不一定是自住的。那丁阴同济聚钱寄进来，我们把其他的四化也画出来，我怕你们会搞乱。丁阴这路到这边，同鸡，聚，好，心聚阳去，仓这个跟他没关，到这里也没关系。留子为田之迁，所以投到这一宫，投到这一宫都算是钱投进来。你明年会买房？丁阴同，你权利义务跟银行贷款，贷很大笔，你会买？你要买在离家有点距离的地方。对，而且宽敞的，应该不会太小。透天的吗？不一定，因为它是路，路是宽，全是透天的。但是你在台北没办法买透天，你要看地区。高级哦，没有看高级的现象，有那个陀螺火星的。搞不好二手的有可能，阴阴暗暗的，阴阴暗暗的地方，搞不好。地有没有很宽广？对对对，阴阴暗暗的地方，是吧？哈，你明天会买啊？那钱这么多，好有钱哦！你今年买那一间是预售屋嘛？哈。你明天就要卖了哟，你明天就要卖了，你要以房换房是不是？没有，我现在出的这间是预售屋啊。那你可否就两年左右才会盖好啊？哦，两年才盖好，可不可以你中间就卖掉了、啊？你有想吗？不一定哦。对，不一定，因为那间本来就是要投资的，如果有利润就会出吧。你觉得放多久可以投资？可以卖掉有钱？刘田，任良子，任良子左五，这个房地产哦，全到四同一财帛。到这里，紫薇。
所以搞不好你明年卖房你是会赚钱的。如果你说你明年要卖，那会赚钱。你现在买来卖就不会赚。对呀，明年。只是赚的不多而已。嗯。对啊。嗯。对，明年这个权威大，所以你会赚。你明年买卖的话，本来就会赚可观的数目，但不一定是到最高的时候。你抓入才是最高、钱最多的时候。那要几年啊？要多久？再往下找啊，再往下找。魁破巨阴贪丁。因你2022卖赚更多，因为田之官在这里，丁因化禄过来，所以2022卖赚更多，百万以上，百万以上，抓入利润很高。可以吗？你那个买卖的可以卖有没有百万？反正应该说，证券来说以比例来讲，它那个利润是高的。盖完之后一定保证有百万以上。对。那、如果是预售的，因为预售的话，现在有开始法律在规范预售为。所以两年后嘛，你今年买嘛，两年后嘛。两年左右。两年后嘛。两年多左右。没关系啦，你2023哦。再卖也可以，勿贪也入进来，一样多，看你自己，你有这个运，决定就在你。我们只谈运，谈现象，八字也是嘛。我这么说，你一定是在那一年，我可以选那几年，大概那几年结婚嘛，对不对？老师，像这样子买，我们跟着买也会赚吗？啊，看你有没有运啊，你要买到啊，他也要愿意跟你讲啊，这就叫运啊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。这一间出来了。哎呀。对啊。那预售只剩下一间了。是，那是很早期他跟建商买的。他跟建商买的，所以他拿了。再来问一件事，我们就要下课了。我倒是觉得你应该问一下身体状况。好啊，问一下身体好了。好，没问过身体。已经烂透了是不是？所以我可能烂到我已经觉得不抱希望了。我单身好了。等一下我们解释婚姻。丙同七张脸，忌廉贞，聪明哦。所以你明天、明年哦，有科来挡还好，你要注意身体健康。这个有发炎的现象，发炎，发炎，而且福德宫忌文昌，聪明也一样啊。先去杨宇昌，福聪明吉聪明，都在明年。对，要保养身体。嗯，吃姜黄，吃姜黄。我只要远离我们同事就好了。你先去做健康检查。好。你平常有在做善事是不是？不然为什么今天上他的盘会讲这件事情？很奇怪哈。有啊，我都有在帮助猫咪的事情啊。所以猫灵有在帮忙你。猫灵。我想真的，我最近都遇到很多做善事的那个。哎，就在这时候问我，很奇怪哦。而且你帮到猫王。猫王。他就是猫了，我也是猫王。好。因为之前说有七三什么路边什么埋尸什么的。对，廉贞七煞路边埋尸，那我就常常埋猫咪的尸体。不要，哦，那不错，那不错。会去喂猫咪，啊，好，那好。而且是土地公庙旁边的猫。哦，好，好，好。猫灵有在帮忙你，这是真的。常常要捡他们的尸体。对对。其实他是你先去，第一你先去抽个血，因为这个叫反攻，这个反攻哦，
用在身体健康上也很大。我说钱是这样嘛，那用在身体健康那也很大嘛，对吧？但还要有科，你那科拿掉那就不好了。有解决的效用，对，它会解一半，解一半，解一半。哦，好，那讲婚姻哦，婚姻即五贪两取都到这里，也冲它，先天婚姻就冲它，所以你一定要找外地的。我刚才论了一个，就是哎，你没离婚吗？我跟我先生都去泰国，哦。我很想离，哦，都离不成，哦，这样子，两码事，但他们没离婚，一样长这样，所以你要从外地找，外国人也很好。就这样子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反正你这个排几年都是，哦，一二三年。我已经单身很多年了，不差。十二分之三的工位。投资房地产都会赚钱，你就好好干这个就好。我已经单身很多年了，也不差最后这几年。不是武曲破金的罪，是四化的问题，要搞清楚。哦，你这夫妻宫有煞星吗？陀螺，火星陀螺。劫煞算吗？劫煞不是。天魁天行八座。天行一点点了。不是，不是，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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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嘿，所以煞星都集聚在这里，这里。对啊。那还好。那地空地劫的时候损财嘛，二零一六跟2022，那你不要投资啊，因为地空地劫会让你漏财，这两年是最凶的，好不好？不要投资，那我就卖掉就好了。你做房地产没有关系，房地产是田宅的事，股票是财帛的事。要搞清楚哦，这两个字不相关哦。所以只要赌田，赌房子。对你这烂透了，你搞这个。那我就赌房子。对，就赌房子啊。房子有没有？对啊，这可以啊。这烂透了，那就这个。对对对对对对。是的。可以啦，你可以好好搞房地产，你会有钱，是真的。他从财煞，从财官吗？他是官煞混煞嘛，在地支不是吗？你刚刚看过？我只记得他两个魁罡，两柱魁罡哦，哦哦，你本命就壬辰了嘛？对，你壬辰嘛？哦，这样八字跟紫微混搭吧？那你是哪里还魁罡？是事业柱魁罡的，还是年柱还是月日？月日哦，啊，月日魁罡啊，算了算了，对，我们还是不要谈婚姻这件事情好了。没有，有些其实魁罡其实很旺夫，可是还是有会有婚姻问题，因为太硬。对，而且那边住还有那个偏财。哦，那财养煞，养得很饱啊。对，凶，凶，什么凶？就是一定会有感情对象，但是他身弱是。而无食神去自煞，那就烂桃花了嘛。对啊，身强身弱都一样烂桃花。而且两个七煞。两个七煞嘛，对，养饱了，但做房地产可以，建土，他搞不好从财从官呢。对啊，你就当个女强人就好了。对啦，是啦。对啊，你就只适合当女强人，然后带着猫。反正你房子那么多，你就当猫啦。对呀、啊。我现在一间都没有哎。快了，你就照，不是有这种公司人他会去干这个事情哦。是你有福报，你就会照这个最好的路径走哦。有些人有这个，哎，你为什么没投资房地产？不知道，当家庭主妇都很多、哦。可是老师，如果像这样他结婚的话，会反而没有比较好。那你要挑对吗？我从明天开始去勾勾旁边问吗？破军哈、哦，没有，这个已只能找避祸，他已经冲他了，夫冲他了。这一说这个离异一次其实是存在的，除非找外国人，找本地人，因为你没有离婚吗？会问这个问题。都觉得我离过了啊，虽然没有正式写下。不知道，因为那个八字你看出来，他搞不好离两次也是可以嘛，哦。对啊，
他说的哦。我没有，我没有。他说的哦。对吧？哈，一生感情这是有宽煞混煞，有问题啊。没有，我没有，他说的。又没有了。老师，你有没有可能就是，假如说你本来要遇到这个，然后你没有跟他结婚这样子？会。会有错过姻缘的，也有自己错过姻缘，就是不知道哪一年，其实很容易遇到很好的对象，可是你也有可能错过。这个你第二任误贪姻又机哦，忌天机冲极恶，而且全忌交战，靠这个极恶不贴心，让我不爽吵架，这第二任。第二任也很糟，那就不要了。不要让人家有心理负担，说我们要找外国人，我们要慢慢解决这事情。那如果混血的也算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离过婚的也可以啊，破军破了嘛。哦，二婚的。二婚的，外国人呢，差十岁的，都好啊，小十岁的可以啊。像差十岁的你要吗？他叫当宝珠婆对吧？我对感情不抱任何希望了。有官煞的不会没有期待，对不对？对，哎，对，又财养煞，水包墙，对对对，当场让你接场，心中期待就好了。先赚到钱啦，是真的啦，不要因为丈夫败财，然后到找个国外的。你有钱去国外的时候，没事。等待你的猫王破军，破军呢？破军呢？要找比我有钱。其实不会，我觉得你会比另一半有钱，因为另一半的财帛是有科根忌，他是稳定工作者。对，搞不好你比他有钱了。那你装穷就好了，没事，强势房钱，这是他们钱放我这。他搞不好是得遗产而有钱的人呢、啊。我只看是四凤跟杨五嘛，这个天灾有跑过来他那边嘛，对不对？不用四凤公婆的意思，有外国人换成没关系呀、啊，对不对？不得了，哎呀，美金换，那你要先问他，他聊他遗产，好，不，你不要跟婆婆住一起，那肯定也冲你。为什么？丈夫在这里，婆婆在这边，误贪姻又机，全忌交战，还是冲你？母汤。他见财又官煞，会不会婆媳问题？财会硬嘛，对吧？还坏硬嘛？不用入命，我都知道。还是坏硬嘛，对，财会坏硬嘛，对不对？一样。这不用入，我知道已经该下课。好、哦，要下课，不然等下大门就关起来了啊、哦！好，今天这样讲比较趣啊，还是要上一下命，对。